Hello， 朋友们，今天来跟大家谈一期我已经拖了很久的2022年我所使用的全部手账本和绘画工具。直白一点，直接切入吧。先聊本子。本子从右边这里这是每天都要用的，我最多拖1到3天，也一定会把当天的给它补完。中间这一堆是比较常用的，可能1周会至少画1次以上吧。这个，然后最左边的这个是比较高的这一叠，是非常不常用，但是看起来又很有必要，就最左边这一堆。然后这是只是一个笔袋，然后把东西挪一挪，我一本一本开始跟大家聊比较详细一些的。先聊这两本其实我觉得不聊是不是也可以。右边这一本就是 Hobo 5年，写到现在已经第4年了。对，第4年，认认真真写到了第4年，而且有答应大家，就是等到那个第5年的时候来给大家做翻乐。然后期间也有一些来问过的，就是你打算右边怎么办？你右边怎么不画？当时右边不画的原因是我觉得有点对称不起来，就有时候我想要多画一点，它这个构图就会变成这个样子，是三角形的斜斜的，所以我觉得5年左右两边会没办法对称，而且它这边有一行文字，那如果我在右边写的话，也就意味着我2023年的时候，我右边的位置是很小很小的，所以我当时不知道该怎么去安排这本，我就干脆全部给它空着了。然后写到第2年还是第3年的时候，我觉得右边我可能会就是2023年之后，24年、25年、26年，我觉得可以写的再写个3年，问题也不大吧，到时候再说。反正有答应大家，就是写到第5年的时候，可以每一个月或者每一个季度来给大家做翻乐，然后聊一聊这期间发生了一些什么事情之类的。这个是 Hobo 5年，我的 Hobo 5年是 A6，不要再问了 A6。然后这一本是上个月刚刚开始用的鱼白，是我就是也是脑子一热吧，因为我觉得小管经常说，他说你自己画胶带，但是你却不用自己家的胶带，你能有什么进步呢？那我觉得说的也挺对的，所以我最近都有认真开始贴，但是相对于认真开始贴，你们知道我再认真我也贴出来就是这个样子啦，所以基本上是比较简单的贴吧。每天早上我开始工作之前就先写今天的这个工作内容，然后左边这个时间轴我也有认真写一些，就吃了什么喝了什么，然后一些家里的事情啊、小孩的事情，然后都把它写在这里了。然后上面的这个自填日期，我是一次性先写个15天先全部都写好，然后逼迫自己，你写了日记你就没办法躲啦，所以我最近都是每天都有认真在记录。这里面用到了一些我比较喜欢，而且每天都有认真写到的模块笔，等一下再讲到笔的时候再拿出来跟大家分享，记得往后面看。这个是第2本本子 A6 的鱼白，然后给它买了一个另外配的封面，因为它是白色的，实在是太容易脏了，就熬了2天之后，最终还是给它配了一个封皮。这是每天都要写的2本，有时候忙起来，如果1天2天没时间，那我就至少会在当个礼拜一定会把它补完。我这当天要做的事情我是没有办法拖的，就是这样一个人。然后这里第二坨往左边挪，一本一本来。这个大地球草稿本就别管自己家的嘛，自己家的东西一定要认真用。然后这是当时打样的一本，所以这个环是金色的临时用的已经生锈了的环，售卖的货里面这个地方的环是白色的。然后这本本子也是就是隔几天写吧，隔几天写一些日常，还有一些就比如说想画彩铅啦，是想用一些有的没的笔啊，又觉得 Hobo 上面不适合。Hobo 是除了我个人是除了水彩，我连水粉都几乎不太用，就还是因为要写5年嘛，我尽可能的会把它压缩到就不太去拼贴，认真画就认真画一些水彩，一些的水粉，比较大量的还是水彩，所以 Hobo 到现在为止它几乎是没有爆本，所以我就不敢往上面太多贴。那像这一本就很多就是粘纸啊，或者是油画棒啊，这个丙烯啊、丙烯笔之类的，包括这种贴我都有在往这一本大地球上面叠，所以它有点厚了，但是它是线圈，所以也比较无所谓吧。就相当于就它叫大地球草稿本，我也是真的把它当做草稿本在用。这是我比较常用的本子里面的第1本，就是真的比较认真一点。这是这一本，这本是一定会把它用完的，其实也快了，大概还有1/4、1/5的样子吧。这一本往上挪一挪。然后第2本用的频率没有那么高，但是我本来想把它归在第3类里面的，但是好像呢平时摸它的频率也挺频繁的。你们看这个皮都被我有点是刮呀蹭呀，我也是很不太注意的。就我觉得这个都是一种 TN 他自己应该承受的沧桑吧，所以我对 TN 皮没有很不舍得，或者是一定要把它保存的非常完好，我好像没有在纠结这个东西。然后这一本里面就是一些水粉啊，给大家简单的翻一翻，一些水粉这样子学习吧，一些学习的东西，或者是画照片啊之类的。前面的这一本本子是买的时候它这个 TN 自带的，大概是用了应该是1半吧，1半要稍微多一点点，就是
从去年开始用的，然后用到现在，有在认真的画每一页啦。然后第二本这个册子它是一个风琴本，就是啦啦啦这样子。上次画完之后就拖到现在。拖到现在已经不得不画的时候，因为想说这个夏天一定要把这一本用完，其实数量也并不是特别多，再拖也没脸拖啦。录完这一期，下个礼拜我就来画这一本，这是第二本这个护照本，然后第三本和第四本是同一本这个动物园速写本，别管自己出的。动物园速写本右边这一本已经全部都用完了，这封面看上去也比较脏一点了，所以就是因为这里有一些稿子来着，就简单的给大家翻一翻。然后是比较适合画速写的，也有在认真画速写这样子。然后这一本用完之后，又开了新的一本，是一开始想要推荐给大家，就是说明一下这一本本子是以水粉和速写比较合适吧。其实它画水彩呢会有一点点就是吃水彩，就是它这个渗透水的颜色的速度会比较快，你不太好去晕染或者是混色之类的。就我也不知道还会不会再补货。然后我自己的第二本这个里面全部都是水粉，有在认真画水粉，这也是算是常用的吧。然后相比较动物园速写本呢，这两本的概率更高一点，使用的概率。里面我暂时只放了一本，本来放了两本那个 whatever 的插画本，然后被我拿掉了一本，因为我觉得稍微就是自己在家用，自己日常使用的时候稍微有一些硌手，我就把它拿掉了，为了摊得更平，反正也不出门。出门的话肯定是两本放在一块画的。然后这一本用到了也是一半多一些，这个地方我自己做了一个热缩片的小飞机挂在这里。本来想说去旅行的时候带上这一本，所以才做的这个飞机，无奈就是疫情到现在。没有跨出过杭州一步，然后这本基本上都是水彩，是一些也是吃了这个吃了那个去了哪里玩什么的，就是小野外走走这样子的，把它记在这一本里面，没有什么其他的特别的内容吧，没有什么其他特别内容，就是这是这一本 TN 加 whatever 的插画本的内容，然后这个最常用的最后一本就是我的人生当中为什么会出现粉红色，应该是一个概率很低的事情，好像是朋友送的，但是我可以接受里面的这个橄榄绿色，这是小管帮我剪的，插在这里的45个人的胶带，他帮我剪出来的，剪了2个多小时，然后本来还是密密麻麻的，现在用就偶尔拿2个用，稍微有一点点稀疏了。这本是真的还挺平凡，可是却没有画掉几页的一本本子，也很神奇。草莓也是这一本画的嘛，然后我那天心血来潮说，想要不就是扫描一下，画一个9宫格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本内容是什么，结果我发现它居然凑不起这个对页的9宫格，所以这本本子到底是有多厚多大呀？我真是 A6 画惯了之后，我自从用这个 A5，我就觉得它要耗费我2倍的时间，所以到现在它其实才刚刚画了8面。就如果摊开的话是8面半，我就要画完这一面之后才能给大家扫描，所以但是在我的脑子里，我明明经常有在 po 它，怎么回事？这本本子有黑洞吃掉了我的手绘画面，一定是这样。然后这个就是第2栏里面跟大家分享的2022年我这使用频率还比较高的本子啊。然后是第3坨，第3坨呢就废话就会有一点多，因为它是真的没有那么常规。右边这2本是我去鸟屋书店的时候，在那个书店里面买的本子，你要问我它是什么牌子就。一是不那么在乎，二是我也真的是不认识，反正它的封面就是长这个样子。这2本的内页比较特殊一点，一个是这个黄色的黄兮兮的，其实我这个黄色也不是特别喜欢，但是我又很喜欢它这个一手可以掌握的尺寸，所以我就把它买下来了。然后它的最后面这里是有带一个这个叫什么黄色卡纸一样的，我感觉是可以贴那个胶带，就是当做离心纸用。然后它还有一个小收纳袋，5个小收纳袋，5个这个 PVC 的小收纳袋，然后还有一张黄色的卡纸，所以整本它就是黄本。然后左边的这个其实它更可爱，你看手感非常棒。然后它里面是妈妈记账用的蓝色横条纹，这边还可以写日期。它就是很适合记一些日常的账单或者是记事。我用这2本，你们没看到我翻前面给你们看，是因为我在里面记了一些账单的内容，所以就不翻给大家看了。但是他们的这2本的纸张都是非常适合书写的，而且钢笔、圆珠笔我基本上是用钢笔、圆珠笔和模块笔写的，所以到现在都没有那个渗透之类的情况出现。就是这2本。然后因为我不知道它的品牌名字，我也怕念错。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去鸟屋看看。如果附近没有鸟屋，我觉得截图应该也是搜得到的吧。然后是这本本子，这本本子呢是更扯，因为它是送的。送了之后我就觉得放着也是浪费，因为我拿到的时候它已经超过了这个2022年的第1个月，然后它又是一日一页，它真的是一日一页。你看8号、9号、10号。11、12，所以我就干脆把它用完，因为它有一点点，它这个灰色的纸张，我觉得画水彩上去有点看不出来颜色有点被吞掉了，然后纸呢也并不是说非常好，所以我把这个纸拿来手写字了，然后上面用的是黑墨水，就是那个毛笔的黑色书法墨水，都不是用水彩写的，所以就这个黑和这个印刷的黑色是比较接近的，看起来好像就是打开就是长这样的，但是我
有在写，就是有时候因为毛笔墨水真的好难洗干净啊，我要泡好久，所以我都是一次打开之后，然后狂写个20-30页，然后就停止，然后有时候想起来了就会发一下动态，就这一本。然后下一本是这边写的是2020年6月开始的，2020年6月到现在我都没有用完这一本，所以我可能是后面纸品拍出来的一些卡头啊什么之类的吸引我的慢慢变少了，所以我没有再收纳进去。就是上一次使用还是我买了鱼白的时候把它这个封面给撕下来粘在这边，然后粘完之后就想说打扮它的拼贴以后再说，下次一定好不好？然后前面呢就是像什么展览啊，或者是收到别人寄来的小礼物，包括这种朋友做的小标贴，就给我撕下来贴，都是这种东西，然后连字都还没有写。就是这样子啦，就是别馆的混合纸本，这个是暖色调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开，就是这样子啦。反正就是材料堆叠，然后它好厚的，页数也不是特别多了吧，可能还有个10页这样子，10张的样子没有用完，这是这一本。完了之后呢，我又开了一本一模一样的，用来画什么呢？用来画水粉。这一本就是有画的话，基本上是有分享给大家，但是我3分钟热度就是这样子。新本子刚开的时候，哇，这个想画的欲望强烈啊，然后就这几天来就是会狂画这一本。完了之后，事后呢，就是又回到了常用的那几本 Hobo 啊、TN 啊，又把这一本给忘了。但是讲起来了，画还是会画的，真的，画完之后令人翻乐，好不好？虽然，但是你看隐隐约约的，居然也已经超过了一半了，所以还是有在认真经营的，可以这么说吧。就这一本都是水粉，这一本画完之后来给大家翻。再就是这一本布置的皮的体验，这里还有2个是自己做的热缩片，打得好光滑哦，有没有？这2个都很喜欢，自己做的热缩片自己挂，然后到现在也好沧桑了，有几年了，2-3年应该是有了吧。然后这一本什么2019年9月2019年9月应该是当时刚刚出了这个点阵本的时候，然后我就开了一本用来画这个化妆品，从一开始的水彩一直到后来的水粉。画这个化妆品瓶子，我甚至用完之后，就是每个瓶子都是刚买来的时候，我就会先把它画好，但是我会写一下日期，然后完了之后我用空瓶啦，我这里都有小小的标一个这个空瓶，就不是单纯的画，我有回过头去追溯这一个瓶子它好不好用，我觉得我还是挺认真的。然后这一本到现在都连一半都还没有用到，真的是连一半都还没有用到，因为使用护肤品的速度可想而知，就是里面都是非常真实的，买一瓶寄一瓶，用完一瓶写一瓶，就是这样子，所以它的进展是很慢的，但是它的记录是非常及时的，所以就相当于是我护肤品的2019年到现在的护肤品全部都在里面了。这是前面一本，第2本这个牛皮纸本也很扯，真的很早，我看看什么时候，2020年4月5号开始，也有2年03个月的时间了，2年03个月，一本还没有写完，但是，哎呀，就是偶尔，你看元旦寄了一篇，过年寄了一篇，水粉课寄了一篇，夏天寄了一篇，然后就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动过，所以我就把它排在非常少使用，但是却很有必要。你们觉得它不必要吗？它又挺有必要的，因为它是我唯一一本牛皮纸本，所以我不把它盘进去是不可能的。但是我今年只用了它3次，也真的很不好意思，7月份啊，只用了它3次。下个月一定，下个月用你，好吧？就下个月一定用你。这是我的倒数第4本，然后这一本是用来收这个碎碎的稿子的。你看我这懒，但是到现在都还没有打洞，放这个水彩的卡片用的，没有什么其他的意义。它只是就是我拿出来，我觉得封面蛮好看的，我拿出来告诉你们一下，我有这样一本，它连本子都算不上，它只是碎片活页本而已，就是这一本，封面真的挺好看的吧？然后这两本就更扯了，这2本是，我觉得并不是特别好用的手工纸本，它是朋友送的，这一本是朋友送的。然后你看翻出来之后，因为这一本他买来的时候它就是没有包装的，所以我算时间，我觉得它已经快要脱胶了。但是用起来嘛，它这个纸稍微有一些米黄色，不是特别的白，跟这一本比，你们看看这个纸的颜色，这一本是很白的，这一本是有点米黄的。我不知道是我已经放了2年的原因还是怎么样。现在目前的情况就是坑是开了，但是埋什么时候埋是真的不知道。反正今年就只写了2页，就说我又开了新本子了，然后就停滞不前。目前的情况就是这样子，包括这一本也是想画速写，但是我觉得我有速写本啊，每次翻到这里，而且它有摊布屏就是真的很干扰人，有没有？买本子的第一个标准，在我心里就是我要把它摊平。但是我之前去鸟屋的时候，我就觉得这本本子的质感好棒啊，然后就买回来了。人还是不要随随便便浪费钱吧，好吧？以上是我今年所有着手用到过的本子，到这边就结束了。然后让我们换一个工具类目。跟你们谈2个有点莫名其妙的，就是它不是本子，但是它是串在一起的，那要不也算本子吧？就是我觉得这个收纳还是挺好的，我买的是 A5 尺寸的，用来放一些就之前上水粉课和多余出来的一些那个
稿子，我就把它放在这里了，因为我觉得反正画过的纸张脱不脱胶已经无所谓了，所以我就一直把它放在这一本本子里面。我觉得如果大家有画碎稿子的习惯的话，可以去买一本这样的，比较便宜吧，好像10多块钱还是20块钱不到，这个 A5 的一本。后来因为我有了这一本，我就想我有很多贴纸都是因为夹在我的那个小推车的某一个地方，然后贴纸因为被收起来了，就反而不多用了，所以我又买了这本 A6 的。A6因为现在不是很多贴纸都是 A6 尺寸的，或者是小于 A6 的一长条，所以刚好在这个本子里面能够放下，我就都把它拆出来放在这本子里了。我自己的猫猫头和我喜欢的一些别人家品牌的，还有一些水粉课的，还有这个3322的，就是我自己都有在用，所以我就把它放在这个本子里面。做那个鱼白的手账的时候，我就会翻它。还有这个买来的时候是 A5 的嘛，A5 的一大张，我就自己把它剪开了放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买了这一本贴纸收纳本，所以我反而用贴纸和拼贴的机会增加了，就是因为这个。因为如果放在小推车里面，我可能这辈子都想不起来我有这一些贴纸。这是这2个另外跟大家种草的好用贴纸的小方法。然后就是颜料，跟大家盘一下我今年2022年用的颜料。为啥不盘前面了呢？因为前面有一些大家都知道，所以我也懒得唠叨。另外一个就是，我这一篇要置顶那我就讲今年的，等到明年再换明年的置顶好了。这是我今年用的颜料。我今年真的颜料的选择比较少一些，比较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这一盒马蒂尼，就是你们今年看我的动态也好，视频也好，基本上就只有露出这一个马蒂尼，因为它这是完美解决了我所有的需求。不管是你们知道我很爱绿色，就是不管是它各种各样的绿色也好，还有这个是24色加12色等于36色是吧？36色你再怎么不满意，它也还是有36色，就怎么样都够了。所以我今年就基本上只有这一盒。然后它这个盖子这个位置是反面也是可以调色的，就它是可以拿下来的。所以如果你去户外，它会面积会大一点，还挺方便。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铁盒，所以单纯就是因为它颜色多了，而且颜色是很好用的，混色和扩散都非常不错，所以我这一盒一直用到现在，而且看这紫色已经快要挖空了。所以我今年因为拆了这一盒之后，很少碰其他之前以往几盒的那一些水彩颜料。不过我觉得也有原因，是因为今年等于没有出过门吧，因为没出门，所以就常规颜料用就好了。如果是以旅行为主的话，我确实不会带这么复杂的这一个盒子。然后我自己除了这一盒之外，我另外有一个这个就是出小门，就是咖啡店啊、商场画画，就是里面我自己灌的这个颜料。这一个是温莎牛顿的盒子，这里面可以倒水。我之前有在视频里面跟大家分享过，温莎牛顿里面的颜料我自己挖出来了，挤进去的也是马蒂尼的管彩。因为温莎牛顿本身配的只有8色，温莎牛顿这一盒是只有8个颜色，我觉得8个颜色有点少，加上那8个颜色不是太好看，所以我就给它改了一下，自己改成了这几个配色。这是也算是比较偶尔吧，就是出不那么远的远门的时候，这一盒也可以解决全部的需求了。而且它有一个小水桶是比较方便的，因为我不爱用自动出水笔，所以这2支笔加上刚刚的那个吸笔的小盖子是比较方便的。然后除了这2盒水彩之外，就介于水彩和水粉之间的这个新颜彩。新颜彩是因为之前上水粉课的时候画了几张画，然后并且拿出来跟大家说过，如果你有这个可以拿出来上课，所以这一盒就从那一段时间开始，我就把这一盒留在手边了，没有再收回抽屉里面去。这个白色就比较难得的是白色也用掉了许多，所以这一盒呢，它的这个颜料属性就是颜色比水彩要浓郁一些，但是它没有水粉这么厚的覆盖力，就介于2者之间。好用是挺好用的，这一盒里面最难受的是它没有天蓝色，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没有天蓝色，所以我每次需要天蓝色的时候，我都打开这一盒加上另一盒水彩，我把这个颜色混一混，再调出来一个新的颜色。然后它里面有一个金色和一个银色，这2个颜色就它整套颜色用来写手账的小标题之类的都是很不错的，然后颜色是非常艳丽的。这个也是最近开始有在认真使用的颜料。然后就是这个蛋糕盘，我想大家还是比较熟悉我用它的吧。它这个经用的程度，就是我已经如此频繁的在使用它了，但是它依然还是基本上没怎么凹下去吧。所以我觉得有在用蛋糕盘的，或者是有犹豫想买蛋糕盘的，我挺推荐水粉用蛋糕盘的，而且它的覆盖力也算是不错吧。更重要的是它很耐用，很耐用，它比妮可的管子自己挤出来的那个水粉要方便很多，因为妮可是挤出来之后，我挤过一次，它全部都裂开了。它就算是加复活剂，它盖上之后没2天也依然是裂开了。但是蛋糕盘不会裂，而且它取色也是挺方便的，只要你有胆子搅动它，它就是一个取色很方便的东西。再就是这个
我就不打开给大家看了。这个是我上水粉课的时候完完全全仔细介绍过的水粉颜料，就是这个和蛋糕盘我一直是配合使用的，因为它的颜色更多，灰色系更多，可是蛋糕盘呢更艳一点，覆盖也更好一点，所以我这两个是配合在用的。然后这里面是我自己灌进去的，就是配颜色、灌颜料等等都是有跟同学分享过的。在最后一个。它是个丙烯，之前做那个热缩片，后来用了一段时间，然后再加上前段时间做那个拼贴和综合绘画，我又拿丙烯出来，但是它装进这个盒子里呢就不太会干。可是你要说它完全不干嘛，也不是，就是因为综合材料我都是用丙烯来打底的，所以对它没有那么高的要求，说一定要湿润到像刚刚挤出来那样子，所以稍微干一点点没关系，只要你这个密封和封的够及时，这基本上是不太会干的，一直都是这种润润的感觉。大家尽量不要拿它去画手账本吧，它会有一点黏。什么意思呢？就是丙烯看上去跟水粉的效果一样，但是丙烯干透之后它会有一些反光，我个人是有点难受那个反光在本子上的。然后对面的2页丙烯这样子盖上之后，可能天一热它就会这2页在扯开的时候会有点粘住。它不是没有干透，它就是有一点黏，我也解释不了为什么，但反正这是我发现的一个我之所以不常用丙烯来画本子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然后最后一个是色粉，色粉也是我画那个就是像那个动物园的封面，就是什么材料都可以往上叠的图案的时候，有时候我会刮一点点粉，用手指头蹭一下，有时候我会用那个直接画上去之后再用毛笔沾水去把它和其他媒介的材料稍微混一混，反正这就是一个色粉。它其实甚至还可以用来做热缩片的，只不过因为我觉得太麻烦，所以就只在画封面或者是稍微正经的画的时候我才会用到这个色粉。但是今年其实我也用到了好几次，所以就今天就拿出来跟大家讲一下。颜色很漂亮，你看这个，哎，所有的点来点去都是绿色，不点了。好，虽然有点夸张，但是接下来是笔了。笔的话，我先从这个每天都在打开的这个小包包讲起吧。这个包包里面是每天我用的笔，用完都会收进去。左边的这一排是模块笔，就是我不知道你们觉得模块笔好不好用，但是我在记一些重要的，就想要一眼分辨清楚的内容的时候，比如说我前面跟大家说我们别馆去制作贴纸啊、本子啊，就是所有的这些事情，我都是用模块笔记的，就记得比较清楚。像这模块笔4个颜色，我觉得一支笔可以满足你所有的需求吧。然后就是这个跟 Hobo 同款的这个笔。也很好用，因为它的笔头很尖很细，这一支也是，它是写的这个效果是跟 Hobo 的那个笔是一模一样的。然后这里有一个笔刀，它就是一支有点像铅笔芯的笔刀，是我自从我开始拼贴以来，我基本上都是用这一支割的，没有什么别的原因，就是我觉得它咔嗒这个不用担心盖子会掉扎到我的手，所以我就能够把它收在里面。然后呢就是自动铅黑色水笔，就这样而已。然后里面还有一支另外的用来做标记的这个比较细的 brush 笔头的笔，纯灰色，我比较喜欢放干净一点的颜色在里面。然后右边就是一支贵妃的钢笔，是 EF 尖的。然后我在这里面钢笔放的比较少，是因为有一次它漏墨了，笔头差一点漏出来，漏到我这个笔上，所以我钢笔就只放了一支这个最常用的，本来是笑脸，就是因为笑脸漏墨了，所以我就把那个笑脸洗一洗拿出来了。最近用的都是这一支，然后因为里面灌的是鲶鱼41号棕，所以我又放了一支，我怕就是比如说我出去的时候钢笔突然没墨了，那我至少可以用这个棕色的这个针管笔，这一支针管笔代替一下，所以我在里面放了一支这个棕色的，然后剩下的全部都是黑色的针管笔，有无竹的，有美灰的，就这几支全部都是黑色的针管笔。这个就是反正打开这一个一定能找到我能使用的笔嘛，就这样写字之类的，只要有这个小包包就没有问题。然后这一盆就是它是可以。突然开始耍杂技，它是可以转的，它里面是3个格子，可能被我插的你分不出来了，而且我每天也确实是没太在意，就是我一开始分的是绿色是绿色，蓝色是蓝色，然后红色是红色，就是这样子放的，然后放来放去它真的有一点点放不下了，我就开始乱放了，就里面什么笔都有，像这一个斑马的brush 笔，然后我有时候会用它来做标记，然后像这一支是在鸟屋买的，这一支颜色超漂亮的，当时买就是因为它的这个圆头。看，这是很可爱的这个颜色，有一点点，这怎么说？这很可爱的颜色是什么颜色？深绿色、墨绿色，也不是祖母绿，但是它反正就是蛮好看的。然后它头又是肥肥的这一种，很肥厚。反正当时我去鸟屋的时候只剩下一支，我就拿来了，是因为你可以画这种东西，就是有点那种 doodle 的感觉。然后它的另一头是细细的。而且因为颜色堆积，上下2头画出来的颜色是完全不一样的。另外一头跟这个笔帽比较接近一点，是细细的，但反正是我会用它来填色，就这样。然后再插在这里，然后剩下的一些是，也是斑马的
还有就是一些像什么无印良品买的笔啊，就是绿色，绿色我真的好爱绿色哦。你看都是差不多都是 brush 和签字笔的结合吧。还有这种蓝色的，就等于说我有一箩筐的模块笔，全部都可以用来写模块。再转一次给你们看，好，就是这样，粉红色的啊，粉红色。然后下一个是这个是这边有一个勾勾，这个勾勾是我放在小推车上的，因为我拿这几支 brush 笔的颜色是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就是灰色居多吧。基本上你看我挑的色系全部都是老年人的，就是我很爱这种灰扑扑的配色，也是在鸟屋和网上凑起来的这几个颜色，我就一直把它放在这里。有时候我会划一下重点，写内容的时候，有时候写标题字，反正都会用，就在我手边。剩下的这些笔是那个在 Prima 的店铺里面买的水性的丙烯笔，对，它是水性的，颜色也是比较好看的。我的那个大地球本子里面有很多是，水性的，因为也不会透，反面也不会透，颜色也比较多。它是当时买的时候是一盒，然后里面是5到6个颜色吧，就是一套颜色。涂颜色上它是稍微有一些覆盖力，但是不是很好，因为是水性的。就是这是我这一个盒子。再是水性的丙烯笔除外，就是这个油性的丙烯笔了。油性的丙烯笔是我买来的时间挺长的，有一些其实已经有点干了，或者是不太好用了，但是我没去管它，因为我只是用它来填颜色，有时候划拉不出来了，我就是划大力点和划小力一点的区别。再就是热缩片，热缩片基本上都是丙烯笔画的，丙烯笔加上丙烯颜料，就是这2个东西会用来做热缩片。然后这边里面是2个品牌，一个是比较好一点的贵一点的，像这种它的出墨也比较顺畅，这个。另外一个就是便宜一点的，我用来大面积涂颜色的，这个确实是好，便宜和贵的它的好用难用差别非常大，这个非常非常好用，它几乎是不读笔的。然后这个便宜一些的这个隔3差5就会读笔，但因为使用频率不高，我也没太在意它。然后最后一罐这个笔的内容是霹雳马的彩铅，霹雳马的彩铅的用量还是比较大的，除了在大地球草稿本上面画之外，还有一些水彩纸上的小格子之类的，还有带着水粉一起做肌理之类的，用的都是这一套笔。然后是我自己自选的一些颜色，你看用过没用过？这是第1批买的，这是第2批买的，所以用量还是挺大的。有时候摔断一点点，我自己都不舍得，因为我基本上买的是10块钱一支，我觉得是还是要比较下狠心才能买的。它的笔的覆盖力很强，是你白色都可以用力一些是能够盖上去的，而且盖水粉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就这个蓝色，你看这个褐色是我前段时间刚刚补进来的，然后蓝色是我已经用了一段时间了。这个是我的彩铅，这一些我买的颜色都是我很喜欢的，用起来也都非常好用。看这个摔断了，是它的那个笔芯质地是非常软的，你买了的话就一定要保护好。我之前都是不小心滚到地上，然后整根里面芯子全部都断掉，我超心痛的，而且是连续滚下去5-6支，50块钱没了。以上是笔的内容，所以差不多这个今年的工具跟大家分享的到这边就结束了。如果说有新工具的话，下次就在动态里面跟大家码一下。然后今天的内容分享到这边就结束了，拜拜。